没有要过任何资源，那到底国民党一直在指责这件事情？不，证据在哪里？这不是这个，这不用，这不用，这不用我讲。你看所有的评论，报纸都是这样写。评论你就觉得是真的？那我们要负。如果大众的观感就是如此，这大众的观感就是如此啊。名嘴讲的是这样，那名嘴你有公众人物的责任。好了，选举需要钱嘛？他讲过很多次，他没有钱很难选，这也是事实。其实威猛在三年前啊，这个CEO 啊，我们在聊天的时候啊，我就说。你为什么要做这一个共享的这一个平台哈？我先问了第一个问题，那时候他应该是快1000台的时候，我问说，哎，你买1000台的这个光阳电动机车，是不是为光阳解套、啊，还是光阳有投资啊？他说，我跟你讲，真金白银的啊，一台50000多块的现金。更多精彩内容，请锁定每周日晚间《静观天下》，静天很敢讲。